各位同学大家好，这是看你老师。相信呢这个影片播出去的时候呢已经是新年了，所以在此呢先跟大家说声新年快乐。那么今天这个影片呢，老师呢要特地回复很多同学们常常来信说，老师你的球鞋平常是怎么保养的？为什么你的球鞋买这么久呢都没有氧化或者是裂痕呢？那么今天老师呢就特地拍这个影片呢来跟你们分享一下我平常保养鞋子的一些小撇步。好了，首先这个阶段呢，老师先跟你们分享一下，就是我们呢平常在美国，我啦，我本人好不好？我本人呢，平常在美国是怎么就是收纳我自己的鞋子？我不知道你们相不相信，老师呢，基本上呢，就是像后面这样子，直接把鞋子放在鞋盒里面，然后呢，完全没有放任何的，比如说干燥剂啊，还是说把它这个用一个袋子整个真空的这样子收藏起来，我完全没有做那样子的动作，我就是基本上呢，大大大的鞋子买回来，直接放在我家放鞋子的地方，还有或者是像我们这么棒的这个鞋店 Recess， 对不对？来，没有再跟你 hold 来呢，老师呢平常是怎么收纳我自己的鞋子呢？我基本上就直接放在鞋盒里面这样子，完全没有做任何的保护。比如说像在台湾呢，我们很多人呢会直接把它放在真空袋里面，然后里面再丢一个这个干燥剂，对不对？但是呢，老师是完全不需要。为什么？重点来了，因为呢，台湾跟我们西雅图的天气真的差很多。台湾的天气就是非常的潮湿，但是呢，西雅图的天气虽然好像大家印象中说，西雅图常常下雨不潮湿吗？就算常常下雨，我们西雅图的天气也非常非常的干燥，而且呢，再加上呢，我们西雅图的平均温度呢都比台湾来的凉爽一点，所以呢，基本上不管是你怎么放鞋子，好不好？只要鞋子不要放在阳光处的地方，就是说你不要放在那个墙壁刚好。外墙就是太阳会晒得到的地方呢，基本上你的鞋子放个十年都没有问题，好不好？那么讲到呢鞋子哦，这个中底啊要怎么就是保养，不要让它这么容易的氧化哦。其实我个人觉得鞋子一定要拿出来穿，因为我个人觉得这个鞋子好像有一种很神奇的生命力，也就是说呢，你如果常常把它放在鞋盒里面没有穿的话，它好像这个中底的弹性就会完全的失去，那久了以后它就会硬化，对不对？那我个人觉得呢，好像我常常有在穿的鞋子呢，基本上可以维持比较久，可以放的比较久。就算我的球鞋是在台湾这么潮湿的天气的状态下，我基本上好像比较常穿的鞋子都没有什么问题哦。但是呢，在此强调，台湾跟美国的天气真的有差。西北的天气就是比较干燥凉爽一点，但是你如果在美国的南部，比如说像佛罗里达，也是跟台湾一样有点潮湿，所以那边呢要做这种防除的一些动作，就真的是非常的必要、哦。所以我现在在此回复一下各位同学的问题，就是说，老师为什么你的鞋子买了十年呢还可以穿都没有什么问题？那就是因为呢，那我们这边西雅图的天气真的比较干燥凉爽，所以呢鞋子才可以放这么久。但是我顺便也要强调一下哦，在我的这个 IG 前阵子有 po 了一个很好笑的影片，就是我的一双火红三代突然中底裂掉，对不对？先跟大家讲一下，那双鞋子呢其实不是在美国买的，是在台湾买的。那双鞋子呢，我跟那个买家买的时候，基本上那个鞋子就是在台湾，所有大部分的时间都是在台湾，整双鞋子都在台湾度过它大部分的时间，然后呢被老师拿到手的时候呢再带回来美国。但是因为呢他已经在台湾有一大部分的时间就是已经受到潮湿的摧残，对不对？所以呢那双鞋子就算放在我这种干燥的地方，它的这个中底都已经有受潮了，就是说这个湿度已经入进去了中底，所以呢他那双鞋子才没有办法保存了这么久。如果那双火红呢是当年在西雅图买的，而且是在西雅图这种气候的话，我基本上那双鞋子不会坏，可能它的这个中底的漆会裂掉，但是呢它基本上呢不会整个中底就塌下来。好啦，再来老师这个阶段就要跟你们说我平常是怎么清理鞋子。我说真的啦，清理鞋子其实不用用到什么很厉害的清洁剂的品牌，好不好？我个人有一个非常简单的清理鞋子的方式，然后呢说真的就是完全不需要花太多钱就可以把你的鞋子清干净了。因为说真的，我以前呢就是还没有这些大品牌的这种清理鞋子的清洁剂公司呢寄东西给老师试用之前，我都是用这个方法，而且我觉得我自己以前的那个方式就已经很好用了。但是呢因为后来我鞋子已经多到我真的懒得去清了，那也因为呢鞋子多的时候你就常常穿不一样的鞋子嘛，所以呢基本上呢你的鞋子都不会很常穿到，所以鞋子呢就比较不会这么快脏哦。不过首先呢我们先看一下鞋子，其实有非常多不一样的材质，比如说像我们现在黑红六代这一双上面它就是 New Buck 的材质，对不对哦？那再加上我们现在旁边这一双火红的五代呢，它就是比较属于这种牛皮的这种
材质，那基本上我会怎么清理哦？只要鞋子的这一种哦鞋身上面没有刮到的话，很简单，我直接拿一块布，然后呢把这个布用湿，好不好？把布用湿直接抹上，你们一定会吓一跳，我直接抹上洗碗巾，是不是吓一跳？没错，老师呢平常就会用洗碗巾，直接呢把那个布沾湿，然后抹在这个球鞋上，直接这样轻轻的刷，轻轻的刷，其实一下子就起来了。那如果你问老师说，哎，老师可能鞋身上面或许你用这个布加洗碗巾擦应该是很简单，但是像这个中底有没有，中底比较粗糙一点，你会怎么刷？我平常呢会把那种不要的牙刷留起来，我是说过去啦，我会把这种不要的牙刷留起来，但是牙刷的这个刷子的软硬度也有差，好不好？那平常呢，如果我的一般的这个牙刷呢在中底是刷不干净的话，我会用一种就是我现在这个影片上面的这一种刷子，直接沾上了洗碗巾，把这个刷子用湿以后，直接在球鞋上面，在中底上面这样刷，一下子就干净了。我说真的啦，成效 90% 真的都比一般在市面上的一些大的这种球鞋清理剂哦来的有用哦。这不是在说哦不要去买那些球鞋清理剂，对不对？其实你如果喜欢的话，用的喜欢，它的味道闻起来不错的话，你就去买。但是呢对我来讲，本身这个预算比较有限哦，所以呢我就直接用这个洗碗巾哦。但是这是我过去的用法啦，好不好？ Nubuck 的这个材质我会怎么清？一样老师会用一块比较软的布，对不对？就那种怎么纤维布，是不是？就是不会留那种毛纤在上面的那一种布，我一样要把它用湿，然后呢就直接就是放着这个洗碗巾一样这样子擦拭，好不好？一样这样子擦拭。那个人觉得有一个蛮有效力的方式，就是说鞋子一定要把它弄湿，好不好？这个布面要把它弄湿，轻轻的擦，擦完以后我个人就觉得会非常非常的干净。不过说真的，你如果球鞋一多的时候要叫你每天穿回来就把鞋子清一次，公家清久立马就还了。好啦，那现在呢这个阶段老师就跟你们分享一下我平常是怎么把我的球鞋拿出来展示摆列，好不好？来，就是这个东西，噔噔噔噔。来，我们靠近一点，好不好？这也是AKA 教练，好，我们教练最近又开始跟老师拍起影片了，对不对？不原则上呢，这个就是老师呢平常会用的这一种鞋盒陈列出来，让我个人就是有一个地方可以静坐，看着就是好好舒服的沉思一下，对不对？好，那原则上呢，这个东西来自什么品牌？我们近一点拍 ，Aholic， Oh my God， 就是这个品牌的名字非常的熟悉，对，没错，因为老师呢之前跟 Aholic 有一个联名的鞋带，非常的漂亮的一个收纳盒，而且呢它其实有两种不一样的配色，比如说这一种完全透明式的，还有就是完全黑色的，对不对？那我觉得呢，其实两种都有不一样陈列的这种感觉。黑色的看起来，我就会觉得说，像一些比较亮的鞋子啊，我就直接放在黑色的鞋盒里面。那一些就是说颜色比较深的，我就会放在我们的这一个透明的鞋盒里面。那我觉得这个鞋盒非常的酷，为什么呢？因为你们都知道，一般的这种球鞋收纳盒，对不对？他们都是前开式的，有没有？它抽屉是在这边，然后打开直接放进去。他们其实也有出这种前开式的，但是呢，他们呢也有做这个侧开式的版本，好不好？我个人很喜欢侧开式的版本，因为我可以就是完全的看到我鞋子的整体造型，这也是我个人很喜欢的。那像这样子呢，我就会直接放在我的办公桌前面一面墙，然后就是这样无聊的时候就可以看这些鞋子，非常的爽，对不对？那我顺便呢来跟同学们介绍一下，现在我们放在里面这些鞋，我们大概拍一下好不好？教练，你看这样摆起来是不是很好看？想不想要一个？当然。好，等一下去我家跟我拿，看一下啊。但是呢，我们呢原则上呢 ，Aholic 呢这样子摆起来是不是非常好看？而且我觉得很酷的一个设计，就是说，你看它这个鞋盒 stock up 的时候啊，来，我们教练拍一下，它这边其实是有一个有没有一个凹陷的这一种空间，你可以直接就是放在上面，你看放在上面不会乱跑。这是我个人觉得很棒的一个地方哦，就很像乐高直接组起来，对不对？那我顺便介绍一下，我们现在鞋盒里面放了什么鞋子，好不好？来啦，当然啦 ，Sneaker of the Decade， 对不对？这十年当中最有名的其中一双鞋子就是 Easy Two 的发行。
你认不认同？嗯，认同，非常认同，对不对？你认不认同？认同。好，认同就要大声的讲一下。好，认同。好，然后呢？当然，今年的 Sneaker of the Year Collaboration of the Year 就是当然就是 Travis Scott， 对不对？那刚好老师又是六代控，我这双鞋子一定要放在里面了。那当然啦、啊，经典就是经典，对不对？黑红的这个一代就是经典，而且今年一代非常多的联名，对不对？嗯、当然啦、啊，为什么会有一双 SB？ 就是因为火回来了，对不对？我跟你讲，来自我们这个年代的人呢，觉得 SB 是一个无法取代的一双鞋款，所以呢，老师就把这个有没有 Supreme 的 SB 直接放在这边哦。再来还有什么鞋？当然啦、啊，讲到我们这个 Kanye West 的有没有 Nike Easy 系列，我们当然也要讲一下他艾迪达的 Easy 系列。那当然呢、啊，我们一定要讲一下，就是说。哦，不是讲，就是摆一下，对不对？摆一下过去它非常经典的一代，对不对？哈 ，Hyper Black， 而且这一双呢是它一代 V1 的时候时期哦，最 OG 的时候，对不对？哈 ，Sneaker of the Year， Sean Witherspoon， 对不对？97-1，这一双也是非常非常的厉害。还有呢，近期我们教练就是硬要把这一双摆进去 ，Adidas 的这个 Easy Boost 380这一双鞋子，我们也直接把它摆进去。而且你不觉得这种？白的鞋子，比较亮的鞋子放在鞋盒里面是很帅，对，像是珠宝盒一样，帅死了，好不好？那当然啦、啊，经典再经典就是我们的三代老屁股，还有今年呢，啊，去年啊，去年一双也是蛮有话题性的这种一代加 SB 的。这种联名，也就是 Defiant 有没有 LA to Chicago 这双、哦、老师自己也有、哦、Shout out to 玛丽 once again 这个我们的 Travis Scott 对不对？四代这双鞋子出来的时候其实还蛮多的，然后但是那时候也炒得蛮高的。那另外一双呢，哇，这双我一定要介绍一下，为什么？因为你看这双鞋子有没有 Levi's 跟四代的这个联名，但是看鞋带是不是有点不一样？哈，在此 Shout out toAholic， 对不对？你看，我们呢不只有 Aholic 的这一种鞋盒，我们还有 Aholic 的这种鞋带。跟你讲，要收藏就要全部都收起来才帅气嘛，对不对？所以呢，原则上呢，我个人呢非常喜欢这样子的这一种有没有陈列盒哦。如果你要就是收纳方便，对不对？然后又比较不占空间，你就可以买 Aholic 他们的前开式的，好不好？所以呢，其实呢，在他们官网上面呢，也会有不一样的选择。那如果想要购买这些鞋盒的朋友们呢，记得去老师影片下面的叙述栏会有连结哈、哦。好啦，感谢同学们今天的收看。不过原则上呢，如果同学们对我们 Aholic 他们自己出的这个球鞋收纳盒的话，记得去我们影片下面的这个连结呢，可以去购买。然后记得一定要输入老师的这个折扣码，你才可以省钱。省下的钱可以干什么？再买鞋子嘛，对不对哦？不过原则上呢，这就是这么一回事哦。然后也希望呢，老师今天呢，在影片所有跟你们分享的资讯呢，对你们有帮助，好不好？这是看你老师，我们下次见，拜拜。